刚才那个下雨了，不好意思。没事没事。确实也不是我让他下的，我刚给大家送一点那个夏日的凉爽吧。谢谢谢谢，特别感谢大家在我杀青的这一天来看到我，然后大家辛苦了，就是天大的辛苦了，谢谢大家辛苦。把我切开了吗？感谢大家，老婆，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。